欢迎回到特别报道，持续来关心麦德姆台风的最新动态。刚刚其实我们现场特别来宾，我们的洪启英老师特别是说，它是出奇逼的台风，因为你很难预测它可能说来就来，但是速度越来越快吗？但对于普罗大众、社会民众来说，最关心的是什么时候会放台风假？真的程度风势跟雨势有这么强吗？那么所看到专家的分析哦，按照气象局预测路线呢，登陆台湾最大时间应该是在23号当天，有可能早一点点，有可能晚一点，目前都还在有变数当中。那么其中首当其冲就东半部跟北基可能有机会放台风假。24号麦德姆台风会接近大陆，西半部、中南部反而要小心后来的豪雨。穿心台麦德姆来势汹汹，可能在23号登陆，贯穿台湾。民众关心的台风假究竟会不会放？预计呢是暴风圈碰到台湾的时间，应该是在礼拜2的晚上，晚上就逐渐碰触，然后接下来它中心点什么登陆，应该是礼拜3的清晨的时候，中心就会登陆。专家分析，麦德姆行进路线来看，23号全天都会受到影响，北基东半部影响最大。24号上半天台风中心接近大陆，西半部、南部外岛则要提防豪雨。2009年莫拉克台风也是穿心台，成为50年来最严重的水灾88风灾，放了2天假，而这次有没有可能也走相同模式？麦德姆台风的这个类似的一个路径上面过去的类似来看的话，基本上在宜花地区它的雨量大概700毫米。除了穿心台威力惊人，让北部民众闻风丧胆的就是西北台，因为台风风向跟海岸垂直，大雨不易宣泄，让北部有海水倒灌的危机。每次西北台一来，北基放假就成了基本款。而穿心台麦德姆一路朝着台湾而来，虽然北台湾受到中央山脉保护，雨量可能不比南部，但还是得严防豪雨成灾。记者综合报道。好，尽管麦德姆台风此刻呢还没有登陆台湾，但是这一次专家都预估了，可能带来的豪雨绝对不容小觑。气象局预估台风中心附近风速呢可以达到每秒35公尺哦，这相当于12级阵风。刚刚其实在前段的时候，我们气象主播就说了，10级强阵风大树就连根拔起，12级强阵风那该怎么办呢？那么实际的状况，我们马上有一个实验报道，就带你来见真相。强风呼呼吹，五羊高架，风真的很大，平均10层楼的高度，平时车阻就强，现在再加上台风来袭，车子很难不摇晃。麦德姆台风来势汹汹，中心风速每秒可以来到35公尺，威力有多惊人呢？实际来测试看看。进入风洞测试中心，看看不到3秒钟，纸箱已经被吹翻，牢牢地贴在墙面上，差点要被风吹到变形。这只是8级阵风的威力。看到呢，现在的风速是来到了每秒25公尺，相当于9级风的强度哦。可以看到记者现在要往前走，可以说是寸步难行，得要倚着墙面才能够避免跌倒。眼睛张不开，表情扭曲，连站都站不稳。但台风带来的不止强风，还有豪雨，想撑伞似乎也不容易。记者现在试图要把这把伞打开哦，可是你可以看到呢，这把伞是怎么样都打不开，而且现在已经快风速都要来了。伞坏了，头发也乱了。9级风威力如此，更何况麦德姆中心附近最大风速相当于12级风，瞬间最大阵风还可能来到14级，这等破坏力恐怕不容小觑。记者薛章洪台台报道。好，麦德姆台风来势汹汹。刚刚我们现场看到是记者呢，他到了专业的实验室里面，透过这个风力的测速呢，让大家知道这个强度有多强。不过回到现场当中，我要问一下彭老师了，你怎么来看这次麦德姆台风？它到底是风强还是雨强呢？第一个风一定是强的哈，因为我们一般来说的话，各位有看，我们一般台风是一个这个圈圈哦，这个圈圈来说的话是7级风的暴风半径。是。那刚才演的就是说，我不是说演啊哈，这个做实验的这个部分是已经7级风，7级风大概就是会有感觉。然后它的如果在中心，它现在暴风中心的半径大概是60公里，是10级风，它的中心的平均风是12级风，所以如果呢，它这个东西依照气象局这个路径登陆的话，其实它这个北部的区域呢，它的平均风力都有可能到达12级，那它的阵风呢有机会到14级。通常我们依据过去哦，像这种路径的台风，其实像过去这种路径的台风，也有强烈台风登陆过。那大概我的经验大概是中度台风的时候，在一般的这种高楼，例如说10几层的个高楼，会摇晃吗？摇晃，大概是8、9级的平均风，大概它的这个本身的这个钢骨结构就会让它弹回来。所以特别提醒大家，就礼拜2的晚上，明天的晚上到后天的清晨，你大概会有一点摇晃的感觉，在北部的区域比
较高的楼层要稍微注意一下。那当然，像这种风呢，其实最大的麻烦就是说很多的树会倒掉。对，像前一阵子那个大安森林公园职业基金会，它体检了5000多棵树，大概有1000多棵树一定要马上修剪，我不知道修剪了没啦。时间如果还没剪的话，这个时间应该有点来不及了。对，所以大家要注意，因为我最近有留意到台北市的这个行道树其实都没有在剪啦。OK， 以前台风天都会先剪，那现在因为风大，所以这个我个人认为，在未来在礼拜2晚上到礼拜3，特别礼拜3白天的时候，台北市应该会呈现一个杯盘狼藉的样子，树会倒得很多，或者是树株会倒得很多。那另外一个是说，这个风是最重要严重，那另外一个是一个雨刚刚气象局也预测了第一次在海上台风警报预测了这个雨量的分布，它大概讲了大概是说这个台风大概根据过去的路径台风，大概呢是会有可能会到我们预估会500到1000毫米左右。所以像明天来说的话，大概有几个热点。明天的下半天，大概例如说这个是北部北部宜兰啊，或是到大台北地区，明天晚上开始这个云雨带就会开始进来。那如果说它看它路径，如果它的中心比较偏这个宜兰登陆，越往北是越好。如果越到花莲这个登陆的话，那当然这个雨带是整个会一直拉上来。那不过如果在花莲登陆的话，其实它的这个雨带呢就会等于是扩散的比较广，等于说这个有一好没两好，它破坏的越多，它结构就破坏的越多，就会很快消散。可是它的这个雨量呢，就会在山区下的比较多。那如果越往北部是越好，可是对大台北地区的朋友一定会觉得说，哇，风好大。雨冠北台湾应该是这样，是这个意思。对。但是如果是从花莲这边稍微往南一点的话，可能它会用中央山脉整个结构会被破坏掉，但是它影响时间会被拉长吗？没错没错，所以这个等于是说你要做一个选择。中央山脉是会造成很大的降雨，但是也破坏了台风的威力，很快就变中就变往下陷，最后变轻度。对，所以我们有时候每次预测台风都是有一好没两好啦，或是有一好没三好啊，就等于说有一个好处是说，这样的像花莲登陆的话，对于多数台湾地区都是好的，但是花莲的大雨对于当地某些地方的灾情就会很大。那另外呢，最重要的是关键是在这个礼拜3的时候，礼拜3的清晨，其实目前来看的话，整个大台北一直到中部的山区都会有比较大的这个雨量，所以刚刚气象局特别提醒，就是说在这个中部的山区都要特别注意，这个累积起来的话，这个跟前一2天相比，甚至到礼拜4这天相比的话，中部山区或北部的山区都有到500到1000毫米左右。500到1000毫米，大家会觉得说，不是每次台风来都是1000吗？但是不到24小时这样下来吧？大概是36个小时左右，预计是36个小时下来，这个其实也是很可观。有些预期呢，有些地方可能会突破，例如说每个小时下80毫米的这个雨量，那这个就真实，因为每个小时下80毫米，就等于是说你很恐怖。像前一阵子午后雷阵雨，大概10分钟，你大概整个出去全身都会湿掉那种感觉。简单来讲哈，其实，在都市计划当中，其实过去在新闻里面，每小时50到70，其实很多就在淹水，70以上几乎都已经是淹成一片了。对，其实特别是说，为什么会出其不意？因为通常呢，在这个第一年里面第一个台风，都是一个很大的考验。它例如说，它树枝都会被吹断，树叶都会吹坏，那它透过排水系统排水到下水道里面去。那如果呢又忽略了清淤的话，其实就塞住了，就淹水了。所以第一个台风就是一个检验的。那我觉得是说很可惜，第一个就来一个中台啦。如果第一个来一个轻台会比较好一点点。那第一个就来一个这种，说大也不大，说小也不小。其实我是觉得说大家要特别注意，因为这个台风其实现在来看的话，未来这几个小时。它的台风眼可能会慢慢开始会出来，更明显了，会明显。台风眼出来代表它越来越强，结构越来越完整。所以如果它完整的话，其实在明天它晚上或是后天清晨登陆的时候，对台湾的压力就会变得更大。所以请大家就是说还有一些时间，你一定要做好一些防台的准备。是防台准备绝对不能少。不过其实我 follow 彭老师刚刚说的，其实它目前还是个中度台风，那么是已经快要到上限了。那么我们刚才说国外的媒体说有可能变强烈台风，这个可能性高吗？可能性不高。CNN 不是说每次说什么都准哦。基本上因为第一个 CNN 是根据香港的天文台那边，或是跟中国那边的这个标准来定。我们台湾是分3个，人家是分5个，所以他的说的这个强跟我们是不一样的。那第二个呢是说我们要变得强台的话，它的这个现在发展的这个距离跟台湾实在太近了。它如果再多1天，那有机会。现在来说的话，大概变成是一个中台中间左右的台风，例如说风速达到每秒
秒40公尺左右，是差不多了哈。一般强台要到51，所以现在来说的话，它大概要变成强台的机会应该没那么高。好，但是不要以为它是中度台风，大家就掉以轻心。其实对台湾的灾害，真的如果刚刚这样的话，瞬间36小时直接这样降下来，整个呢中部以北啦，还有北部地区，不管是从花莲登陆，或是宜兰，或者台北，甚至变西北台，这个雨势都会相当惊人哦。但老师，可能很多人就要问了，接下来礼拜2、礼拜3有机会放台风假吗？因为台风假的标准有2个啦哈，一个是雨量哦，后来新增雨量，最早的是依据这个风势的部分哦。那风势的话是平均风7级，阵风这个10级啊。那基本上对于这个，我个人是觉得说，每个地区应该不一样啦哈。像台北的防灾系数比较好，所以它应该是可以高一点点一些郊区。但是基本上我们全国统一标准的话，如果依照这样的标准，的确在礼拜3的这个早上的时间，对于多数的北大台北，或是说到桃园、新竹等地，都大概都有会到达这个平均风有7级以上的一个标准，甚至阵风也不排除有到达10级以上。所以这样的情况的确是有可能，非常有可能会符合停班停课的标准。但是这个也有一个变数，就是我们必须要看老天来给我们决定。为什么呢？因为未来的台风它有可能速度会稍微增快一点点。那如果呢它稍微北偏一点往西北台，它少遇到地形的阻挡，它走得快一点点，那有可能呢最强的风雨是在礼拜3的清晨的时间，那这个就会让每个县市首长头很大了，因为要千人交战了，对，因为这样的情况就有可能变成说，这个台风它可能是的确啦，上班的时候雨很大啦，那它大概就会在几个小时前宣布停班停课，因为我们要前一天就要知道嘛，不然大家要那么早起来会很麻烦嘛。那这样的情况呢，等到这个如果走得快一走的话，那接下来那就真的是一个台风的假期了，好，所以这个今年我觉得这个台风可能会对于很多地方的防灾人员是一个蛮大的沉重的压力，因为你在清晨的时候没办法睡觉。好，听起来真的是一个蛮诡异的一个台风吗？因为看老师都说了，其实是出其不意。不过观众朋友很多疑问了，现在已经有观众朋友在线上在等我们的 call in 电话。稍待片刻，广告就回来，我们告诉你这个台风它到底还有什么样的新走法。马上回来。